最近呢，因为乘风破浪三又开播了，好多陪我们长大的姐姐们都有参赛哦。尤其是王心凌，又因为爱你重新大爆红。有有有有，心底怎么了？一直狂打喷嚏，就是缺德。好了，我们来进入猜歌的环节。我初恋像这样的爱情让我苦恼。大家有看麻辣鲜师的都知道吧？我跟你讲，我是华师之子哎，你知道吗？我从小看到大的，好吧。还没有选是谁？给我抢答！对不起，我是王心凌男孩 ，OK， 记得哦。